你不要羡慕什么皇帝，千万不要羡慕什么总统。当然，这个皇帝啊、总统啊，对国家有功，我们当然要赞叹啊。这是世间法，世间的生灭法。师父一再的讲，无论企业家，到最后一定要找宗教家；无论政治家，到最后一定要找宗教家；无论科学家，到最后一定要找宗教家。诸位，所有大自然的终点就是心，大彻大悟就是开始，就是起点，就是终点。你能够体悟这句话，你就是有功夫的人。起点就是终点。